好，欢迎回到节目的现场，我们继续川习通话的相关的话题。川习通话在星期五晚上，那川习谈了又好像没有谈，我们可以看到很多专家学者针对川普跟习近平这样的通话有很多的一些意见的发表哦。按照这个亚洲协会政策研究院的副总裁，他有特别提到，通话中唯一具体成果还是有关于 TikTok 的协议，但关键的演算法没有被触及。那会议延至 APEC 那边的之后，再做后续的一些发展呢？川普访华推迟至明年，这显示谈判的进程是相当的缓慢。而另一方面呢，这个俄国的政治学呢，安德烈他这个专家他有特别提到，美国认为呢，高科技领域的限制对于减缓中国经济的发展领导是非常的关键，也非常的重要。那这个白宫发言人则是提到了 TikTok 董事局7名成员会有6名美国人，然后是美方来控制演算法。而根据 TikTok 的相关的一些协议，母公司字节跳动的持股比例将不会超过20%，这是美国的相关法规。那新投资者包括了甲骨文以及其他的基金。我们可以看到呢，这个星期五的这场通电还是聚焦在 TikTok 的一些相关的一些话题上面。而另一方面，今天有一个比较引起大家注意的一个话题，就是川普他要涨签证费，这是不是所谓的两面刃？美国的 H1B 的新政策的一个来袭，造成了留美华人措手不及，很多人在飞机上也逃不掉。这个相关的一些报道是有特别提到，留美的华人论坛上，他涌入了大量的一些讯息，是说人都还在飞机上，他们就在进行一些灾情的分享，有人甚至刚刚落地到其他的国家，又立刻买机票要回美国，只是为了要赶在这个新规定之前入境。那有网民呢在 X 上面就分享了一架从旧金山飞往新德里的航班上，因为不止中国人，还有很多貌似印度裔的这个旅客，在得知相关的消息之后，也立刻下机，并且要求要取消美国的行程。那这个川普的这个突袭，有关于这个相关 H1B 签证的费用暴涨，律师非常的觉得有一些遗憾，他说恐怕不只会重创高科技产业，还有另外3名产业。按照他所提到的，包括了这个美国没有足够的人才能够提供这些专业，最终可能导致公司的工作外移。而除了首当其冲的科技业外，还有包括了像是医疗人员、专业研究以及生技产业等3大产业，很可能也会因为成本飙升而面临非常严峻的相关的一些挑战。我们再来看看大陆方面它的 AI 科技的突破，从军用一直发展到医用。目前华为公布了2项晶片的散热技术，把这个碳化系材料破解了高热功率的这个瓶颈，其中 GPU 的这个节温降低了20度到30度 C， 而且散热的成本也降了30%，这是大陆方面的新的高科技产业。另外，华为呢则是发布了全新升级的这个星河 AI 广域网的一个解决的方案，用他们最新的路由器的运算能力会造成了整个传输的速度比传统的那个 TCP 高达了20倍以上。另一方面呢，现在还有传出有所谓的核威慑3支柱受到了一个挑战，传出大陆开发人工智慧系统可能会终结所谓隐形潜舰的这样的一个时代。按照中国直升机设计的研究所，它工程师有研发出一个 AI 系统，据称可以将现代潜舰无法被发现的概率降低到5%。在模拟的情况下，这个系统大约在95%的情况之下，都能够成功的来定位目标。另外有一些所谓的这个威胁论，就是包括了说中国公司将查尔斯赖克莱尔的这个脑电波数据用于军事用途。他是一个 F1 的赛车手，他的名字出现在一起脑波资料的外泄的事件当中。根据了解呢，中国很可能是透过一款专注力训练的头戴装置来窃取相关的脑波
资料，而这些数据呢，很可能会用在军事研究的一些所谓的超级士兵的研究之用。那另一方面，除了军事的用途之外，还包括医疗的用途。有一个女子，她全身瘫痪6年，她只能用嘴巴和她只剩下嘴巴跟眼睛能动。在接受了这个脑机接口术手术之后，她可以用她的意念就可以抓取物品哦。这个脑机是通过在大脑植入晶片，再连接外骨骼或是机械手套，让患者用意念就可以控制相关的肢体动作。我们请韩斌兄。这一次川习会看起来表示双方还是一样，没有办法能够达成更进一步的协议。目前比较看起来有一点进展，就 TikTok， 可是 TikTok 到底最后怎么样？特别是关键的这个大数据的这些演算法，到底如何？目前还会混沌不明。那美方有美方的说法，可是中方这边其实是一直在强调，他们的演算法是绝对不会给美国的。所以在这种状况下，显然双方的进展是有限。那川普也宣布了，把这个双方可能的会面时期推迟到明年了。所以这代表什么？今年其实还剩3个多月，所以这代表进展非常不顺利，表示之前所宣称什么中美贸易双方谈的什么有重大突破，根本就是骗人的。显然是没有什么突破，双方还是僵持在那个地方。不然的话，川普是很想赶快见到习近平，是，那他自己都会把它推迟到明年初，表示现在还有很多重大难关无法克服。所以我觉得大概中美这边双方就有得谈了。但是问题来了，也就是他上次展延的期限是到11月结束，那11月以后呢，继续展延吗？还是就真的开始实施了？那真的开始实施，中国大陆会采取什么报复行动？所以这个都有待观察。那川普当然一直致力说想要让美国的企业专门用美国人，尽量不要用外国人，所以他去调了 H1B， 但他调的太夸张了。夸张到什么地步？你本来申请 H1B 签证大概只要几千块美金，$1000，对，现在10万，而且呢，他要你一次要缴3年30万美金，你这根本就是在告诉这些企业以后不要用外国人了嘛，基本上就是这样。而且 H1B 本来就不好申请，因为它是有限额的，所以呢，在这种情况下，本来就僧多粥少，都要用抽签的。那你现在再用这个，就阻断了外国人才来美国的可能性。可是问题来了，问题是，你不用了外国人才，美国自己就有这些人才吗？你有办法做到这些事？如果没有办法做到的话，那这些企业怎么办？所以我觉得川普在做这些决定的时候，是不是都先不考虑实际状况，先自己在脑子里头去想一下，然后等到做出去之后，发现问题再来看有什么问题，再来看怎么解决。这种决策方式，我觉得真的非常诡异，这样会制造越来越多的问题。实际上，川普从上任到现在，他的官司已经多如牛毛了，而且很多官司还打输。这个未来接下来会造成他执政上面很严重的风暴，包括关税，包括移民政策，包括其他这些东西。我真的觉得，川普如果不改他这一种想到什么做什么的方法，未来美国的政治只会越来越混乱。那至于说中国大陆，他这边当然他也是要力求突破，所以他们也一直在做各种各样的不同的尝试跟发展。可是说用 AI 也运算的方式就可以抓到潜舰，这个说真的到底是怎么应用，我真的想不通。对啊，因为如果你没有办法侦测到它的话，请问一下，你光用 AI 有什么用？还是它有什么其他的一些侦测的方式可以用 AI 来做一些过去做不到的运算？这个就不知道，这个听起来很神奇啊。那至于说他要去研究这些脑波，我相信中国大陆一定有做脑波相关的研究，但是他会不会需要去窃取到 F1 赛车这个方程式赛车的这个车手的这个脑波资料？这个我有点存疑。而且全世界做脑波研究最厉害的国家是哪一国？你知道？是美国。对啊。其实实际上窃取脑波资料最多应该是美国。那当然美国人自己是不会去提这个东西，但是我必须讲，就是 AI 未来一定是要应用在各行各业，它都会发挥很大的作用。那我们呢，就是看到人家一直不断在尝试运用的时候，台湾自称自己要做 AI 科技岛，要 AI 大国，请问一下，我们的应用到底在哪里？这几年我没有看到台湾有什么突破性的进展，我们真的要赶快急起直追。好，我们请大中老师。对，我觉得那个 H1B 签证的议题啊，就是可以典型看到这是川普的风格哈。他基本上做事情政策出来是很快，但是呢就是急急如律令，但很快可能会修正，修正之后再调整，我们说动态调整。那这一次其实很急啊，5号签署行政命令，可签署行政命令一开始他吓死，
说这个商业部长说哈，这10万美金是每年的规费哦，而且感觉起来大家以为是一体适用，而是到了礼拜6就澄清啊，白宫发言人等等澄清说没有，这是永久性的，而且只适用于那些还在美国国外还没有去签 H1B 签证的人。但是不管如何，他就往前走，是有修改那个都没有问题。所以代表什么说？代表之前不久不是美国在突击哈那个南韩现代跟 LG 在乔治亚州的工厂，那个事情只是前菜而已，因为那个是非常符合的川普的基本逻辑。是，即便是后来感觉起来川普政府是说有点下手过重，但是他也不 care， 因为如果从这一次在签署行政命令的时候，这商业部长他们特别讲为什么要这样做，原因其实就是你不要开巧门，你这些企业界不要因为有 H1B 签证用这样的人去低薪啦，在聘用，而且该聘用美国本土劳工，你就要做聘用，那你不能打击本土劳工的市场。那特别还举名直接点名4家美国企业，你看你拿了几千个 H1B 的签证的这个名额，可是一转头去解雇美国本土员工，所以这一点其实是川普非常非常重视的议题。那还有一点哈。这一次的这个行政命令是30天，30天之后，美国从国务院、国土安全部、劳工部、司法部还会做一个检测，要不要做调整，要不要做延续？那假设到1年之后，美国没有再追加延长的话，这命令可能会暂时消失。所以它还是有一些不确定性存在。那最后一点从这个命令来看起来，我觉得基本上川普对这个议题，他可能有2派在做一个针锋相对，在做角力。以前那一派可能就像已经现在失势的马斯克认为说 ，H1B 签证对美国的大企业、科技公司还是好的，是因为可以快速的补足人力因为这些是比较怎么讲，可以为美国带来很多贡献的。但是有另外一派在川普政府任内，包括可能 MAGA 等等，他们认为说，其实你都不能给予任何的一些方便。你还是要以劳工市场，要以美国本土劳工为最高优先的考量。所以目前这个命令看起来，可能暂时这一派的是暂时在目前的节骨眼是有一些它的优势，但是大家不要掉以轻心，类似这些动作只是反映出川普的那些让美国再度伟大的很多政策的一部分而已，而且它不会是一下就没有，它一个一个接一个往前继续推动，至少在短期之内。是对，我们请将军。那这个川普跟习近平通电话，然后是重点在这个 TikTok 字节跳动。那我想说，以前的时候在科技上面或网络上面的影响力，美国都是遥遥领先，让其他国家称呼其后，只能在他们急起直追。那现在万一这个字节跳动呢？它现在规定母公司不能控股不能超过20%，那其他的80%要整个美国整个一手抓上去，现在变成颠倒过来了。美国反而被中国大陆反超，在网络上的影响力，中国大陆已经超过美国了。尤其从字节跳动来看是这个样。那怎么会这样子呢？你看看这个字节跳动 TikTok， 它的覆盖率，你看它非常普及。一覆盖率多的时候呢，吸引力也够。你如果吸引力不够，怎么会有覆盖率？你看，换句话说，这个吸引力已经出来了嘞，才会有覆盖力。覆盖力完毕之后，就有影响力。从吸引到覆盖到影响，它整个是这样一贯出来的。那以前美国在这方面不是独领风骚，对不对？傲视群雄。那现在怎么会变成这个样子呢？所以美国，我认为这几年它在科技上面退步了，它在人才上面的这方面的网罗退步了，它自我封闭了。那现在我们回来看到了，就是我们讲的 H1B 签证 ，H1B 签证。这个是有很多人才给美国用，不是很好吗？现在给他加税，每一个人进来的话，他的这个核准的规费要10万美金，就相当于300万台币。哇，这样子啊！因为你要进来做，你要进来拿 H1B 签证的时候，你要进来有工作啊，不变成这样。那对美国来看，其实美国应该欢迎很多人才到美国来，让美国能够蓬勃在经济上、在科技上、在其他的企业上能够继续蓬勃发展才对啊。那现在没有了，现在反而在党那边挡这些人才进来，然后希望增加到美国国内市场的就业率变成这个样。那这样的话，美国会不会适得其反？我认为这两面刃。它虽然增加了国内的就业率，降低了失业率，但是把人才挡到外面，对美国长远来看是不利的。一个国家的强弱兴衰是要看它的人才，那人才在，
就是我们讲到就事半功倍啊，就整个这国力兴起，经济力兴起，军事力就兴起了。但是如果人才没有的话，你反而不是人才的人，他反而容易造成一种负面的。他很努力，但是好像变成猪队友，反而变成这个状况。所以我认为美国可能在这一方面呢，可能要重新审视。他以前的时候是人才大国、教育大国、社会的精英啊，引领了美国的这个100-200年的风骚。但是我看现在这一方面，美国似乎有所退化，又为了保护而保护，这样子会让自己的竞争力更薄弱。好，我们休息一下，广告回来，我们再继续讨论。欢迎回到节目的现场，我们来关心一下大陆方面军工实力目前的整体的实力的展现哦。这边要提到的是中国的防空所谓的双系统第一次在欧洲同台，这里主要提的就是所谓的塞尔维亚所举行的团结的力量阅兵哦。目前呢，根据画面上可以看到，有1万多名士兵来参与，那展示了有大概2500件的武器，还有军事的相关的一些装备，其中包括了70架的航空器，还有600多辆的军用车辆，还有20艘的舰船哦，有超过4.7万民众参与了这场阅兵式。那这场这个所谓团结的力量的阅兵呢，被誉为是塞尔维亚最大规模的军事实力的这个相关的一些展现后，展现的机械包括了他们自己国产的武器，还有国际供应的相关的武器，像是来自于有以色列的，还有阿拉伯联合国大公国的无人机，以及俄罗斯的坦克，还有中国的防空系统，还有法国空军的标风战机哦。其中最引起注意的就是中国制造的红旗22地空飞弹武器系统和红旗17的防空飞弹系统全部一起亮相，让民众留下了相关深刻的一些相关的一些印象哦。塞尔维亚的民众就有特别提到，他无法用言语来形容这个画面，他觉得实在太令人印象深刻了。中国跟塞尔维亚是有着钢铁友谊的兄弟国家，可以看到2套系统，一个是红旗22，一个是红旗17的防空系统一起出现在，也是第一次出现在欧洲的这个土地上面。而另一方面，我们来看看在中国自己本身的航空展，这个航空展秀肌肉，还有包括了大陆新型无人机的登场哦。其中有一个新的技术，就是裸眼3D 来看航空展是相当的震撼。这个主要是指2025年的长春航空展，里面包括相关的一些战机啊，用裸眼3D 的技术，然后超级近的距离来看这个战机在这个蓝天来作画，可以感受到耀出荧幕的震撼力哦。中国的网友就说，这个飞机简直就是像飞到他自己的这个脸上这个是裸视的3D 技术。而另一方面呢，这一次的航空展还有就是所谓的歼20它能够像针一样的有穿透这个防御网，这是大陆专家所提供的一些相关的讯息。航空工业集团的首席技术专家就有特别提到，歼20具有卓越的隐身能力，还有它的这个雷达反射面积是非常非常的小，红外的特性，而且非常的棒，就像一根针能够穿透对方的相关的防御网。那传说20年现身了，这个就是所谓的歼6无人机，它大改造，颠覆了未来的战场。同样是在这一次的这个航空展里面有提到。这款无人机呢，是在旧款的歼6战机的基础上改装，它取消了机炮、还有副油箱、还有这个弹射座椅，然后换装了自动飞行控制跟自动驾驶仪，并且增加了机翼挂架，还有一些相关的一些导航的系统。而另一方面，在无人机的方面，大陆又有新的一些技术的一些呈现这边是说有一个大型逆中无人机出现在新疆秘密基地，在进行测试。这是美国卫星所拍摄到，在新疆的这个马兰试验基地有一架未曾公开过的大型隐形飞翼无人机这个机翼整个展开大概有137英尺，所采取的是折角风筝的翼型设计，外形跟中国目前已知的这个彩虹7型的高空就是这种无人机是相当的类似。
被怀疑是 CH 拐的进一步的一个相关的演化性。而另一方面可以看到呢，则是新疆方面，美国对于新疆的一些相关的一些制裁，大陆方面有一些反制的作为哈。美国制裁阻碍不了整个发展的这个脚步，中国在发表了新疆白皮书，聚焦治疆的一些相关的成果。根据这个涉疆白皮书呢，是强调中国式的现代化新疆实践取得了巨大的成就，并且痛批美国制裁不了新疆的发展的脚步。而根据相关的一些经济数据资料，去年呢，新疆地区的生产总值首次是突破了2兆人民币，进口总额再创新高，去年达到了4341.6亿人民币。我们再来看印度方面，中国这边有一些相关的一些军事展示，那印度方面的军事叫板是不是只能靠所谓的吹牛？这是印度空军司令他说他们及时叫停了所谓的这个印巴的一个冲突，是给世界上了一课。我们来听听他的最新回应。हमारा ऑब्जेक्टिव एंटी टेररिज्म था, उनको स्ट्राइक करना था, वो हम कर चुके थे। तो अगर हमारे ऑब्जेक्टिव्स मीट हो चुके हैं, उसके बाद व्हाई शुड वी नॉट टर्मिनेट अ कॉन्फ्लिक्ट, व्हाई शुड वी कैरी ऑन? वर्ल्ड हैज टू लर्न अ लेसन फ्रॉम इंडिया।好，说话的这一位就是印度的空军司令哦，他说他们及时叫停了印巴相关的一个冲突，给世界上了一课。而另一方面呢，印度方面是不是有所谓的核动力航母已经成型了？不过呢，从画面上可以看到，照片上它跟福建舰是高度相似。有被怀疑是不是用 AI 合成的图片哦？用这个 AI 的这个检测工具来进行相关的分析，这个图呢是存在有高达99%的几率，很可能就是 AI 生成或是这个 Deepfake 的一个深伪的一个伪造。而目前并没有其他媒体或是官方管道证实这个所谓航母的真实存在。我们请彬哥。塞尔维亚看起来这几年跟中国大陆之间是结合是越来越紧密。那至于说是不是有像塞尔维亚民众想象的钢铁般的这样结合，我是觉得恐怕还没有到这样一个地步啊。毕竟两国相距非常遥远啊，对啊。而且塞尔维亚其实它也不可能完全倒向中国大陆，因为它毕竟它所处的地缘政治的关系，它当然希望能够获得中国大陆更多的帮助，但是恐怕也不可能完全倒向中国大陆。是。所以我觉得这个当然有的时候人感动就会讲出很多感性的话，可是未必一定是事实哦。所以我想，当然两国的关系是在进展当中的，所以我觉得这个就看他们持续如何的发展。那至于说歼20，它当然会有一定的水准，那可是说它到底是不是真的能够就是比过 F-22或 F-35，其实到目前为止没有实战来去证明这件事情，所以恐怕还要再观察。可是因为它已经大量的批次生产，是，因为目前总产量最近说已经达到300架以上，表示至少解放军本身对它是很有信心的，而且认为它的作战能力是不差的。那更何况，我觉得我们现在要关注的恐怕不是歼20的问题，恐怕要关注的是这个它下一代的战机到底会不会进展。因为什么时候如果你会突然发觉它建造歼20的速度开始放缓，甚至开始不见，那可能表示他下一代战机要出来，对，那恐怕就会对我们产生更大的威胁。所以我觉得这是我们必须要去关注的一个方向。那当然，你也可以看到大陆持续不断的在改进它各项设施，包括发展它各种各样的无人机。然后它过去有的，因为歼6它过去曾经建造非常大的数量，上千架，所以在这种状况下，它也不要浪费，这个东西还是有它基本的作战能力。所以很多年前，20几年前，我就听人说他要把它改造成无人机，然后现在开始它慢慢真的付诸实现。所以一旦它有这么大数量的这种无人机，而且确实会造成一定的杀伤力的时候，这个对我们的防空系统是一个严重的威胁。因为我们的飞弹数量毕竟有限。其实从最近以色列的状况就可以看到，以色列的防空号称世界第一，到最后他连胡塞组织的无人机都防不了。为什么？因为你经历过饱和攻击，还有极音速导弹的攻击，对现代防空这个系统来说，它也是没有办法负荷。所以以色列都防不了，那我们怎么去面对这个东西？我们的对手可远比胡塞组织强大，所以我们真的要去考虑这个东西。那至于印度呢？印度他开心就好。我说真的，刚刚这个印度的司令，我听了半天，我以为他在讲印度语，
结果听了半天，最后一刻我才发现，原来他讲的是英文，口音很重啊。对，所以大概是我英文能力不好，我自己要再加强检讨。印度人就他开心就好。好，我们请将军。这一次那个长春航空展呢，我认为有2个特色。第一个，它让这些观众有这个3D 的话就感觉到立体，因为有一个3D 技术引导到给这些所有的观众。他可以感觉到有临场感。第二个可以近距离，因为我们看那个飞机在飞来飞去的，游到远边的时候看不太清楚。哎，他把你抓到就跟你好了放到前面一样，这样跟他让你有这个临场感。你就不要再去捕捉，因为有时候看的时候，它整个动态啊，已经变成另外一个立体的动态，到另外一边左边变右边，右边变左边的时候啊，你还分不清楚。但是你在3D 的时候看得很清楚，这个就是我们讲的临场感，又是近距离，又是立体感也出来，所以它这个3D 的观察这个感觉到现场感的这种临场感的味道很浓。第二，我们来看它的第2个特色，就是说，它把这个歼6啊淘汰的，就是以前的米格19是歼6淘汰的，它把它加装了 AI 嘛 ，AI 的话很便宜，然后这个就变成无人机，反正也报废了，报废要去处理这报废的飞机啊，还一笔钱呢，现在不用，报废的变成物尽其用，改装成无人机，那这样的话，可以在战场上大量使用，它这个。歼6如果到这个最大速度的话，它可以到超音速嘞，它的终极速度可以到1.6倍音速。但是这些飞机旧了，发动机的推力也小了，大概只能超音速就差不多了。但是问题上面挂了炸弹了，你要不要拦截？这个就变成饱和攻击。如果它有500架报备的，通通给你加装 AI， 一过来你要不要拦截？因为加装个 AI 大概不要10万块美金，但是一枚飞弹大概要400万美金，40倍，1比40，这就变成。这种饱和攻击了，变成标准的不对称作战。是我拿很简单的，你要不要拦？你不拦，它整个撞下来之后啊，那整个的那个雷达站被它就这架飞机撞下来，整个雷达站都毁掉了。你要去拦的话，很快你的防空飞弹就消耗掉了，就没了。你这些高档的防空飞弹就没，剩下的是一个近距离的短程的防空飞弹，那所能够这个拦截的效果就相对有限，因为你的预警就短了，会变成这种。那同样的。这个歼6这样做，那歼7米格21淘汰也这样做，那强5也这样做，那以后还有其他的飞机的，它淘汰了，通通不报废，通通加装了 AI， 通通都作为类似超音速的巡弋飞弹，上面挂了个炸弹，完自杀了，完我这个也不要了。这种如果是用在不对称作战呢，那个发挥饱和攻击、渗透攻击，能达到这种战术的效果。另外我们来看的就是刚才讲到的印度要做那个核动力航母，我认为。这个夸大吹嘘的成分高，他现在连他自己的传统动力柴油的这航空母舰，它都有问题，它上面都整个研发都不成功。现在就突然跳级说要做核动力的航空母舰，我认为困难度蛮高的。但是印度往往比较会夸大，比较会吹牛，来壮大它的声势。就像印巴空战，那个印度明明输了，标风战机明明被击落了，印度还说它胜利，就有点感觉到。是一种精神胜利法。是，我们请大钟老师。对，我提一下那个塞尔维亚，因为塞尔维亚这次的阅兵，可能大家关注还是一些中国大陆制的武器啊，主要还是所谓的这个红旗17跟红旗22。那红旗22其实啊，它卖到塞尔维亚版本是所谓的这个FK3啊，应该就是一种比较降贵的版本。因为它基本上是属于比较中程的这个地对空的这个防空飞弹。射程可能卖给塞尔维亚的版本是大概是降到大概100公里之内啊。但不管如何，塞尔维亚是应该是第一个在欧洲使用中共这一型武器的国家。那仔细回想一下，它是在2019年做成这个出售的合约而且塞尔维亚其实就派人去中国大陆去做见习包括技术、包括人员的训练。那在3年之后，运送到塞尔维亚，当时新闻也很大，因为是中共出动这个运20啊，20几个架次把它这些相关的一些装备运到这个所谓的塞尔维亚。那这一型的防空武器，一般来说就是比较明显解，就是性价比较高机动性价格可能也是比较划算。但不管如何，我们也不要忘记，在塞尔维亚决定要买这个中国大陆这一型的武器系统的时候，其实当时美国有一些要挟就是说，如果你买了比如说你使用中共制、俄制的武器的话，基本上你就不要寻求加入西方的体系。这里面主要讲的是北约跟欧盟。
北约可能还好，因为北约其实我们知道塞维亚在1999年啊，曾经有这个北约轰炸的事件，所以。川习通话之后，这2个小时谈了哪些？当然有很多后续媒体上的诠释跟关注。其中，白宫的新闻秘书李威特在一个媒体专访的里头特别提到，川普政府100%确定美中敲定了抖音 TikTok 的协议就差双方签字而已，表示哇是大成功，在抖音上符合了川普想要的。美国的业务是跟母公司拆分之后，董事会7席里面有6席由美方控制。中美关于 TikTok 协议呢，美国媒体都说华府可以从这个交易里面进账数十亿美元的费用，就发大财了美中关系真的就安了妥了吗？川习通话之后，马上 APEC 准备要见面了。中国大陆的学者吴兴博就分析了，川习通话意味着中美关系进入下一个阶段，可能要进入元首会晤阶段，也就是打谈的阶段有这个互相的相对可以有筹码可以对抗的国家才可以打谈但大陆呢，8月现在以各种的对外购买的采购数字来看，巴西大豆几乎是疯狂的买了，进口比重已经飙破了85%，美国的新订单挂零，所以说美国的农民才会那么紧张嘛。中国大陆8月这个年增的2.4%各种规模啦。其实台湾最近被迫要签的这个贸易协议买的很大比例不就是大豆吗？那美国大豆协会的主席还坐在拖拉机上向川普呼吁我们需要强大的市场跟机遇中国市场对我们的生计很重要，但对川普来讲，抖音是不是比大豆重要？因为抖音它有几亿的流量，有选票他比较在乎这个大豆呢，有没有其他人帮忙买一买就好了吗？不知道，因为川普在乎什么？大家众所周知，他在乎股市，还有布灵布灵、金碧辉煌的黄金摆饰的办公室嘛，看看这段画面。It had very few pictures. Now it has a lot of pictures, and they came from the vault. The vault's downstairs where they have thousands, actually, of pictures, beautiful paintings. We added a lot of 24-karat gold, and it's very expensive, and I think very beautiful. You know, when you look at the fireplace, when you have a leader sitting on the one side and the other side, and you look at what's behind with the lights beaming, and that's all 24-karat gold, and that's why it just beams. Was it not gold before this was? No, it wasn't. They didn't have really any gold. They didn't have gold. 听川普介绍这24K 金饰的环境，让我忍不住想起唐日荣，当年也跟我介绍过他的黄金马桶。所以黄金很重要，当然金价现在也是全球飙涨避险，但川普要的就是金卡啦钱反正就是跟川普有关能够发财的模式，尤其是居留权他比喻为棒球跟美式足球的契约奖金一样，要让优秀的人才进美国，但是必须付钱。根据新的计划，个人如果申请这个100万美元就可以获得川普金卡，享有美国合法的永久居民身份。先前推出之后，看起来好像真的申请的人很少，个位数。我听之前媒体的这个报道里面的看数字，但现在突袭的是什么？是针对于 H1B 签证，这个是工作签证。前阵子才刚刚收了人家韩国的工厂，那把人家的工人全部赶回去。那现在呢，签证这件事情影响着所谓的人事在当地的工作的人能不能有高科技人才运用。那这 H1 签证呢，影响很大，光现在是要提升直接到100倍，直接从变成到10万美金，大概台币302元这样的签证才可以得到签证，而且这个规定是马上9月21号凌晨就要生效。那马上就引起恐慌所有的人呢，高科技人才急着你只要不在境内的狂买机票，价格狂飙，想要先赶回美国去，否则担心会不会921之后直接就要用这种高价100倍来被要求了吗？那美国政府赶紧做了一个宣布说，也不用那么担心，涨到10万美元这件事情呢，现在不会马上就你已经既有的呢不会追溯还是以新的签证为主，因为像韩国这个签证，韩媒就说为韩国人才回流
提供良机啊，但科技业就吓坏啦，标300万的这个签证费用啊，白宫澄清只适用新申请者啊，但是问题是大家还是很担心，因为川普政府也是说变就变，今天讲921既有的不算，谁知道会不会突然改变？因此，全部的科技人才还有对到美国去投资的所有企业，这一点变数实在是太大了。如果没有人才，没有人力，那如何来因应？其中印度政府也很担心，他们担心尤其是在印度，目前全球的 H1 签证最大来源国就是这里，那持有人数超过总数的70%，因此他们的外交部特别在20号发表声明，强调这笔新收费将会对国家还有各种的家庭造成干扰，引发人道问题吗？美印呢，先前本来是断联的概念，那自从川普发出了爱心的讯号，双方开始恢复了友谊的交流，开始在这个包括在印度本土展开了一次谈判之后，接下来22号也准备在印度商业与工业部长戈雅要访华府，双方说要加快协议的推动，这次就担心了 H1 条件是不是赶快也要来谈进去？美国专家就警告川普了，现在这个阶段你硬要去跟印度翻脸是不划算的，因为在区域地缘政治的变化里头呢，美国战略专家认为呢，如果跟印度的关系紧张的话，会影响跟对中国大陆的抗衡，因为大陆的影响力在各种的区域合作里头，直接如果有了印度再加入的话，反而会让美国更为孤立。2天前9月19号晚上的8点钟，川普跟习近平通话3个小时。为什么我知道3个小时？因为川普是在11点23分推文。他们说他们2个人谈到了就是贸易、芬太尼，还有呢乌克兰问题以及 TikTok 这4个问题。那 TikTok 要达成协议，现在看起来 TikTok 是要达成协议了。TikTok 它的来由是去年美国国会通过法案，所以它并不是拜登或者是川普的行政命令要求，而它是一个法案，因为他们认为 TikTok 在美国年轻人太流行，而这些资料可能最终被中国政府可能使用，影响美国的国家安全。这种说法其实在整个美国对中国的科技战的管制制裁当中都是用这一套说法。那 TikTok 事实上老早就把它所有的资料都放在由甲骨文管理的在德州的资料库，可这些当然都不够以说服，所以川普上来之后延了几次。那中国大陆早期是认为说这根本就是白日抢劫嘛，你哪有这样子的？这是一个商业的议题，私人企业啊，私人的企业，而且你要它不只是要所有权，你还要它的演算法，所以这2个关键，所有权、演算法。可是拖到现在现在变成就是。其实，当那个事件出来的时候，美国各界现在1亿7千万使用 TikTok 的人，包含川普，开始更加有一些年轻人在使用抖音了，同时呢，也开始在用小红书了。这个时候呢，在美国的 TikTok， 现在大家已经准备要一个演算法只适用于美国。现在看起来，大陆这边同意把它界定为这只是一个民间公司的商业行为。至于他自己的盈亏，他自己怎么去安排？他们自己去调整，所以呢，美国政府这边说会有80%的股权，第一个股权问题，美国这边主导；第二个演算法会专门用于美国的。那这里有问题了。你如果今天是 TikTok 在美国的使用者，我就是因为 TikTok 上去之后，我可以不只跟美国，我可以跟巴西，我可以跟欧洲，我可以跟日本，我可以跟台湾的这些使用 TikTok 人都有连接到。结果它现在变成一个什么？只有美国。TikTok USA， 那将来这些美国的年轻人一定会同时去下载 TikTok International， 那甚至慢慢的会移转，因为你已经变成一个封闭的一个环境。这个东西不只影响言论自由了，这事实上都影响它未来的市场性。短期你还是会看得到，因为它还蛮大的市场，蛮多的用户。那这个是一个聪明的做法吗？其实对美国而言，这可能是基本上付了钱，结果呢，搞了一个自己事实上会亏本的东西。可是对中国大陆而言，他觉得这个可能在中美关系上把它界定为民间的商业行为，然后呢，一个解决这个问题之后，接下来再面对芬太尼关税，也许台湾的议题，因为他们已经同意10月31号要在韩国的 APEC 高峰会见面。而川普明年的上半年会来访问北京，这都确定好的。
所以在这个框架之下 ，TikTok 被视为一个就是民间的，然后呢一个试金石，同时反而美国的采购者，美国的 TikTok 将会变成一个美国 only， 那这个真的是对美国年轻人 TikTok 使用者是好事吗？我觉得很大的疑问。周老师，以川普的政策要求啦，已经不只是要求各国去美国投资，但投资之后，对于用的人力呢，又用各种的限制加以管制。像光 H1 签证这件事情，虽然有各种释法上在国内的争议，但它就是要硬干，马上就要实施。对，因为这一次这个H1B 的这个收费，主要是针对就是说从外国直接聘雇的。如果你是在美国申请这个 H1B， 大概就不是他这次要收费的对象。好。那所以为什么印度跳脚呢？因为这样子的这个以这样子的方式进入美国，然后持有 H1B 的，主要是最大宗是来自印度。可是我们的台积电也会碰到类似情况，因为台积电有很多这种技术的这个管理阶层也好，工程师也好，他也是必须要用这种方式到美国去协助当地的设厂也好，或者建厂以后的这种机器的运作。所以他就会被卡住了。其实为什么之前他要去这个搜捕这个在韩国现代工厂在这个乔治亚州的这个厂房呢？因为他们就是申请不到 H1B 啊，然后所以他们被迫只好用别的方式、别的签证，甚至是用旅游的签证啦，或者是短期访问的签证进去的，所以才会出现这些问题嘛。就是你的这个签证的类别，它能够取得的这个名额太少。那现在不只是这样啊，还有它这个高额的这个费用，这本身也是很吓人啊。因为10万美金，美国很多人他年薪可能不到10万美金啊。那你现在等于是他超过他1年的薪水，那超过一些在美国工作的人他1年的薪水，你以这么高额的费用来征收，那当然是很惊人的一个费用。那所以到底会如何，我们不知道。可是川普显然就是一切都是要扩大美国的这个营收。但是它有时候会内伤，比如像现在讲到大豆的这个收购，大豆的这个出口，就是一个它这个伤敌1000，自伤800，可能还伤敌800，自伤1000啊，这个算起来很复杂。那基本上来讲，因为美国这些农业州很多都是共和党的支持者，那这一次川普也是得到了广泛的这个农业州的这个支持。那这些农业州现在大豆的出口来讲，其实在川普第一任的时候还是不错的，但是到了拜登时代越来越少，所以川普认为说过去中国大陆没有贯彻执行他在第一任最后跟大陆签的这个双边的贸易协定。可是呢，他这么关税一来呢，这个不是变少的问题了，是整个归零啊。因为2024年的时候，中国大陆向这个美国购买的这个大豆还有150亿，虽然它跟巴西购买了是2倍以上，是360亿美金的这个大豆。但是到了现在呢，它是基本上是停止了。那这个对美国的这个大豆的这个农人当然受害很重，而且是双重的受害。还有一个什么？他们尤其在西部的这个几个州，他们要收采这个大豆的时候呢，他们要靠什么？靠移工，靠这个很多是非法移民。结果现在川普把他们的移工也抓走了，然后他们现在这么多大豆要采收之后呢，还要去储存。他们本来没有预期要储存这么多，因为很多要销到海外去的嘛，现在没有办法储存，所以只好呢就是要赶快来盖这个仓储，而且他们现在想说，那是不是能够用国会拨款的方式来帮助他们渡过难关？可是国会要拨款，先要证明他们受到伤害，惨了，他们为什么受到伤害？是被川普的政策导致他们受害，所以要先证明川普是错的，他们才拿得到这个补偿，所以这个很麻烦。所以现在农业的这个问题变成川普的一个烫手山芋。哇，原来他错了这个不能说的秘密，所以就不能够承认了。舰长，首先这个有时候其实我蛮同情这个川普的，为什么你知道？他碰上那个美国有史以来最严重赤字的一个政府。所以我也是在想说，如果他能不能够睁只眼闭只眼，就闷着头这样过下去，反正也只有4年嘛，我就继续举债嘛，反正这个政府也不会垮的，这是一种他的应对方法，或是他现在根本就是躲都躲不过，他非要去解决这个问题，还是说他这个人特别有魄力，在这个非常的时期，他就要采取一个非常的手段，
那你接着来看，他采取哪一个非常手段？赤字怎么办？基本上就是2个：开源节流。节流很容易啊，退群。反正我看他哪天说不定退出联合国了，因为他要交很多的钱呐、我不要了，我不参加了，北约我也退，好不好？回来我也不要出钱。然后政府缩编，什么 USAID 整个给你裁掉，哦，这是一个节流。那开源呢，最重要的一个大家就看得到关税。那接着就是一个身份的金卡，那还有一个就是辉达 H20的这个晶片抽你15%，还有一个就是今天我们看到的，它的这个叫做签证啊 ，H1B 的这个签证 ，H1B 的签证是一个专业技术人员的签证，美国的叫做所有的这个签证哦，你给它细说起来，大概有几十种啊，所有这些里面最难拿到的就是这个 H1B 这个签证，非常难。以2024年来讲哦，去年总共有40万人申请。我说这40万人申请，就是有公司要雇他的哦，他才能够去过来。总共申请的40万人，每年的名额只有85000人，所以到最后都怎么办？你知道？抽签呐、结果抽签完毕，还是有的人很多人没有来啊。那大家很希望来，对不对？那找他来的都是一些可能科技的公司啊，尤其这些软体科技公司，你知道？所以大家就在想，既然你们都是一些科技公司，你们很有钱啊，你要找人来可以，那一个10万，一年如果以85000人的话，他可以收85亿，知道吧？那这个影响谁最大？当然是印度。印度为什么最大？印度就是一个软体人才，所以大部分的人会伤害到印度。那印度非常的担心，但是对那种少数很有钱的公司，他可能不在意。如果这真是一个很大的一个人才，花10万又有什么关系呢？这就是可能川普政府在考虑的，所以他蛮聪明的，他可以收85亿，那每一项加起来，这就是目前川普在做。你可以说他每一项都很过分，但是我还是那句话，非常时期要用非常的手段。台湾其实占比这 H1B 签证也有第7名的这个顺位，接下来对于企业都是非常大的成本考量。那么接下来看看在以色列的跟加萨走廊之间的冲突事件里面最新的发展是呢，在哈马斯部分，因为一直也被打到几乎是已经全遍地都被这个轰炸的情况之下，不停的有人在丧生当中。其中呢，哈马斯特别 po 了一个文，把47名人质的照片放上去。这我相信，这所有的家属可能都会痛彻心扉，公开的讲，恐吓大家说这些人质恐将消失。这以至于让数万名的以色列民众20号晚间走上了街头，因为恐惧跟担心害怕，针对以色列国防军继续在加萨走廊进行攻击的行为加以抗议哦。因为最近又有新的轰炸，又造成了多人的死亡，他们担心军事行动会让他的家人们陷入更危险的处境。这些人质恐怕都回不了家吗？那不管联合国怎么谴责，认为以色列这样持续的轰炸，记者也死了好多人，平民百姓死了这么多的人，川普仍然继续推进，要卖1800亿的军售去支持以色列。这个规模里面包括了30架的阿帕契啦、步兵突击车啦等等的，展现美方对于以色列的支持。因为在全球很多国家里，像例如西班牙，它取消8.23亿美元的火箭发射器交易，就是因为认为以色列持续的非人道的去攻击加沙走廊是不人道，是应该被谴责的，所以他不支持继续交易。那包括了像连英国几个国家陆陆续续都表现了态度，不要再跟他做军事武器相关的交易哦。结果美国川普却持续的给予支持，继续卖。但以色列续攻加萨最新的消息里面是说，至少又有增加了60个人的死亡，有10个国家已经正式宣布将会承认巴勒斯坦国。那对以色列来讲，那么多的国家在谴责，在中东的部分呢，仍然是这种军事行动没有办法平息的情况，大家都有自保的危机感。因此呢，西亚的局势正在改变。巴基斯坦国防部长表示如果沙烏地阿拉伯需要的话，根据2国最新所签订的防御协议，巴基斯坦
将会把核计划提供给沙烏地阿拉伯哟。这象征着伊斯兰堡呢首次明确承认会把沙烏地阿拉伯呢置于其核保护伞之下。核武、核能源，那以色列现在担心他可能会到处去开战啊，甚至像是直接往不相干的国家去轰炸，为了要杀哈马斯的领袖啊。所以呢，现在沙烏地阿拉伯找来了所谓巴基斯坦有使用中国武器的国家，那其中国事访问里面特别用高规格来欢迎他，包括有4架 F-15的飞机战机也特别腾空而过来展现实力。那如果能够引入巴国所操作的歼10啊、霹雳15、红旗9啊等等，就让沙烏地阿拉伯在防空上更有自信跟话语权。毕竟93阅兵之前，到了57当时的这个空战都奠定了。大陆的武器在中东地区的国家的信心。那当然，沙烏地阿拉伯特别转向伊斯兰堡啊，甚至转向北京啊，其他的国家呢，在中东这里都担心美国已经不可信任的情况之下，继沙烏地阿拉伯很多的国家都向中东来请求要加入所谓的中式武器保护圈吗？这个是巴勒斯坦的媒体《黎明报》的报道，扩展成为4国联盟，现在已经是一个趋势了哦。那么巴中加深合作吗？根据巴基斯坦总统公布的这个消息，跟中国大陆签署了新协议，包括不只是武器上的协防跟购买，经济、文化有更多的合作。那么，甚至经济走廊2号线会是巴基斯坦最大的一个机会。那么，中国大陆同意启动中巴经济走廊2.0计划，在这个部分持续让他们可以有经济的能力去应对所有的跟周边国家的挑战。他说，如果这是最后一次受益于中国专业知识跟投资的机会，如果没有抓住这个机会，历史永远不会原谅我们。这个总理讲的话很重，但沙烏地阿拉伯跟巴基斯坦签了这个所谓的核防御协议，看起来重点在哪？就在于在沙国要建立一个华龙1号，这个位置就在这个当中核心的位置呢。核电机组打开大门，那这次的一扇大门打开。华龙1号呢，压水反应炉有机会在这里有更多机组的建造协议，以至于在核能还有在甚至核武器相关的合作上，是不是有可能因此在分析里面认为可以排除美国跟南韩，也能够让中国大陆赢得出口的市场？就经济的角度来思考的话，锦秋，你知道川普上来才8个多月，230多天，我认为他已经在国际外交上3大严重困境。第一个，贸易都在减少，跟美国进行了，当然因为他提高关税嘛，所以贸易减美。第二个，外交反美；第三个，安全疑美。这个2跟3怎么说？外交反美，9月16号，联合国人权理事会公布了一份72页的报告，中间有4页明确的指出，以色列在加沙犯下了种族灭绝罪行。9月16号，就是前几天的，讲到了以色列在里面进行了谋杀、严重伤害心灵，并限制当地的生活条件，以及阻止人民生育等4项措施的种族灭绝，已经造成65000人死亡。而9月19号，在联合国安理会面对以色列还继续要攻击加萨市，要求要停火，结果14-1，美国投反对票，所有其他国家包含英国、法国都投赞成，但是因为他是常任理事国被否决掉。美国当时中东的副特使他怎么说？他说你们都没有在谴责哈马斯，然后呢，你们就没有谈到以色列自卫权。这什么叫自卫权？哈马斯的恐怖攻击是不对的，杀了1100个以色列人，现在还有40多个是人质。可是你可以这样子不合比例的叫做自卫去杀死65000个巴勒斯坦人民吗？中间有一半是儿童，所以联合国认定是种族灭绝。然后呢，安理会要这么做。所以现在美国在外交上已经站在全世界对立面，全世界在反美。那安全疑美就是这个东西啦。当卡达有美国最大的空军基地还被以色列攻击的时候，马上2天之后，沙烏地阿拉伯也有美军的基地，他就跟巴基斯坦，为什么巴基斯坦有核子武器？巴基斯坦在5月印巴战争的时候赢了印度，所以他要巴基斯坦的核子保护伞，他要巴基斯坦
背后跟中国大陆解放军的军事武器的合作，他意思就是在美国之外，他要选择中国作为他的安全上的靠山，只不过是中间透过巴基斯坦，同样是伊斯兰国，而伊斯兰的这个国家，但是呢，巴基斯坦距离以色列大概2500公里但是呢，它的这个中程弹道飞弹目前测试成功的只有2000，可是呢，测试现在马上会有3500到4500的，所以它是可以打到以色列的。因此，这样子的一个就是中程弹道飞弹的核子保护伞，过去是难以想象的。现在因为印巴战争的胜利，因为美国已经作为一个安全伙伴不被信任，所以安全以美。所以各位，以美论已经不是台湾的专利了。现在美国的盟邦都怀疑美国是不是它的安全保障还是继续有效的。不过我们总统的发言都还是强调大家不要怀疑美国哟，是一切没有变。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川普想拿诺贝尔和平奖，但是呢，不管是俄乌战争或者是以色列，现在加萨走廊的各种冲突没有断过，川普继续卖武器给以色列。对，而且呢，这个出售武器呢，还是用美国的对外军事援助啊，所以等于是用美国纳税人的钱去支持以色列的这个军事行动，因此这个当然就受到美国媒体的关注了啊。那现在当然主要看美国参众两院的国会参众两院的这个对外交委员会的领袖他们同不同意，所以这个还在一个征询的阶段。当然就是美国的媒体先把它揭露出来，当然可能也就是希望引起大家的关注，说以色列既然已经被联合国认定它是这个所谓可能是这个种族灭绝的这种行动。那美国是不是应该支持它？事实上，不只是这个武器的出售了，因为原来在拜登时代已经停止对于以色列提供这个2000吨的那个炸药了，但是在川普一上来他就解禁了因为为什么那时候停止呢？就认为说，以色列的这些使用有违反人权的这个疑虑，所以呢就不再提供。那现在后来川普也恢复了。所以，很多人就认为说，其实美国对于以色列还是非常支持，尽管他有时候好像看起来跟他有一些口角。不过整体来讲，现在大家可能更关心的是沙烏地阿拉伯的动向，因为这个当然跟巴基斯坦的这个合作看起来呢是这个针对伊朗嘛，因为巴基斯坦跟伊朗是有领土纠纷的。因为双方在他们实际有领土接壤，然后有一部分的这个领土呢，他们是用同样的名字，就很像巴基斯坦跟印度，他们同样都有这个所谓克什米尔这个概念哈。那这个情况类似，所以当然他认为说是针对这个伊朗，可是巴基斯坦据说他的飞弹也有能力去打到以色列。所以这个沙烏地阿拉伯，他要考虑的是2个问题：第一个是伊朗如果发展核武器，他也要发展核武器；第二个，未来如果他跟以色列冲突，他也要能够有制衡以色列的武器。那现在他的武器都来自美国，那美国一旦要求他不能使用，他就没有办法有任何自我防卫的能力。如果他跟以色列有冲突，现在巴基斯坦提供他一个选项，而且事实上现在已经讲了，巴基斯坦说未来的这个双边的这个安全合作可以延伸到其他中东国家，因为巴基斯坦是唯一一个穆斯林国家拥有核武的，所以未来他们的合作恐怕还不止于此。休息一下，马上回来。经过5·3空战，加上了中国大陆的93阅兵，现在在中东国家这里要保护安全的方法看起来不一样了吗？首先我要讲一下刚刚主持人说的那个，川普不是一直很想得和平奖吗？我想有任何人如果能够跟川普建言的话，希望把我这个话转给他。他如果能让两岸和平，一定得诺贝尔和平奖，那个才是真是一个大事。这是一个。然后第二个呢，今天我看到一个新闻让我吓一跳，因为巴基斯坦是伊斯兰国唯一有核武的国家嘛，居然跟这个沙烏地阿拉伯签了一个这个核保护的这个协议，我觉得这是好，突然觉得这是好大的事情。然后我仔细去看了一下，我发觉其实也还好，是什么你知道？它的这个叫做核保护协议，就叫做核共享协议啦，就是如果沙烏地阿拉伯被某一个国家的核子弹攻击，那么巴基斯坦可以用这个核子弹去打那个国家，
这是他们签的这个东西。那以前有没有像类似的协议？早就有啊。俄罗斯跟白俄罗斯有签这个协议，所以白俄罗斯如果有一个国家去用核弹打他，他可以去打那个国家，这俄罗斯。美国跟更多国家签啊。